冰箱通电但不制冷，首先要看一下冷藏室里灯亮不亮。如果灯亮，从冰箱外侧注意听，能不能听到有哗啦哗啦流水的声音。如果听不到流水的声音，把冷藏室里温控档位调到7。这个时候，如果可以听到有流水的声音，是冰箱里温控档位有问题了，把它更换了就可以了。更换方法也挺简单，在边上有几个螺丝，把螺丝拆掉，拆开以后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冰箱温控器，更换一个原路装回就好了。